前面说到房子莫名其妙的出现怪声啊，面对这种情况呢，冯俊如向媒体发出了求助。很快，调查人员赶到老冯家，在了解了周边的大概情况之后，调查人员发现了一个很可疑的声源在哪儿呢？在离老冯家不远的地方有个工厂，仔细听啊，偶尔会听到工厂方向传出一种金属撞击的声音。注意啊，到了深夜，当四周一片寂静的时候，这种声音可以传得很远。而据专业人士研究，人在晚上的时候，如果受到外界因素干扰，或者是处在睡眠或者半睡眠状态的情况下，人的听力可能会产生偏差。那么，老冯一家听到的哐哐的怪声，有没有可能就是工厂的金属撞击声因为人的听力偏差而产生的误会呢？关于这种判断，老冯和妻子赵正军都表示不可能。为什么呢？原来，因为工厂和冯家相隔不远，所以工厂晚上加班的时候呢，灯光会。八字算命术，雅称八字命理，是基于生辰八字推算的一门占卜术。向大家推荐一位研究八字命理21年的道长，擅长八字算命、居家风水布局、灵符法事。道长微信20882988。设进冯家，而老冯两口子很清楚，有几次晚上对面工厂并没有灯光，也就是说对面没人加班啊。而怪声依然出现，这就说明怪声跟工厂没关系。那么怪声还会从哪儿过来？在接下来的调查当中，调查人员注意到，冯家这栋2层楼房跟毛应奇，也就是原房主的哥哥的房子是紧挨着的。那么冯俊如一家听到的这个怪声，毛应奇在他们家能听得到吗？我个人看是猫的，我在一个是宝鸡县，我今年是现在也40年。晚上的时候，晚上如果是你是认真的时候，是不是？像我隔壁，如果是在靠近他隔壁的房子的时候，还是揣着袋的声音，还是听得到。按照毛应奇的说法，冯家的怪声基本上不会影响到他家，而调查人员还注意到，这2栋房子之间的间隔不到1米，甚至楼顶的部分都是连在一起的。房屋结构也是基本相同，唯一的区别是毛应奇的房子早建10年。为什么2栋房子比邻而居，却只有一家出现了午夜怪声？对于这个现象，大家实在是想不明白。没办法，调查人员的决定转移方向，先亲身感受一下这个怪声再说。话说当天晚上，调查人员把摄像机安放在冯家2楼的客厅里，因为据老冯说，这个房间是最容易听到怪声的地方。而按照老冯之前的介绍，怪声的出现一般是看电视或者晚上睡觉的时候。所以从晚上7点开始，调查人员和冯家人一道预先客厅看电视，而且特意把电视机的音量调到最小，那么当晚这个怪声会出现吗？时间1分1秒的过去，然而从晚上7点一直到晚上9点多，怪声并没有出现。为什么会这样？难道是因为有外人在场吗？这让我们不禁想起曾经发生过的一件类似的怪事，几乎陈姓村民碰到的事情。每到深夜，陈家1楼的天门外总是会响起诡异的敲门声，可是陈家人几番攻点却毫无发现。只要他们遵守，那声音绝不出现。没人的时候，声音又来了。陈家人没办法，最后只好把这个门给封上了。可是封了没用，那个奇怪的声音就跑到2楼去了。你说这要命吗？半夜总有人敲门，1楼封了敲2楼，多可怕呀！始终查不出谁闹的。结果这段时间什么半夜鬼敲门这个说法全是废话。陈家人正式弄出了神经衰弱，疲惫不堪。那么谜底最终是怎么破解的呢？后来通过安装监控发现，那是一只鸟半夜的时候总爱停在陈家门楼旁边，因为不时会发出一种低沉的叫声，而在屋里的人听起来就误以为是有人敲门。动物可能会导致这样的误会，有的时候。那么冯家出现怪声，有没有可能同样也是鸟或者别的动物造成的？